那要考察，不当会然啦，也刚带来刚丰富好。的一些资料。但是这2周好不好？赶快帮我们做个讲解。其也实刚刚好在，DVD 做说明了。对，我们在出国之前也刚刚好有跟大家特别的一个交代哈，也就是说这个架构上面来讲，我们从周线上的内涵呐哈，也跟大家做这样的报告，而且反弹的这个气势很糟糕，特别交代在日线上面，你如果看到开低走低带跳空，好，尤其有跳空缺口，我们先看日线好了吧，日线的一个内涵上面来讲哈，我们6月1号那一天就这天，啊，就这天。就一点哈，就有一点的跳空缺口，它还是缺口，好不好？就直接开盘开低走低的一个架构哈，而且那一天呢是很大的量，这个架构上面来讲的话呢，量价结构当中啊带大量下杀，你如果带大量是洗盘，应该是量缩就要反弹，接着下来它是走量缩，而且量很缩，然后量缩它反而往下走。正是所谓的量退行的这个架构哈，再来你可以看到什么东西，均线在这一块有没有做密集？只要一被拖下去啊，叫做天女散花形嘛，对不对？相反叫做什么？我们相反叫做万箭齐发哈。那这个架构上面来讲的话呢，这种叫做泻瀑盘的一个架构，就啪，那个像瀑布这样，啪那种，哦，天女散花形的一个架构出来。所以内涵上面来讲的话呢，这个是一个极强烈的一个下杀的一个空破段。那么整个大量的一个架构里面是越来越小，好，大量内涵的一个架构里面越来越小，所以呢，它也没有达到所谓的一个背离的一个标准。所以这个样子的一个内涵来讲，未来哈，反正要是看量缩，好，这个地方呢，除非再急杀下去呢，那个量能再冲上来，这个架构来讲的话，可能会比较来的难一点点。当然，我们说分析长中短呢，这个只是说我们在提示，我们在这个新疆去出国考察之前。所提示的一些架构跟大家做一个参考之外呢，我们要分析长中短这个操作短中长啊。那我们由月线来看，很多人认为说月线比较来的糟糕的一个危险讯号，麻烦导播把 K D 值叫出来哈。大家会觉得说哇糟糕呢，高档月线见背离哈，也就是相对于它的月线的架构呢，它往上走高，我们的技术指标是往下掉哈。但是呢，内涵上面来讲的话呢，月线的这个量价的一个内涵，一看也是背离，但整体上面的量潮呢往下掉。好，所以我们说这样子的一个背离架构来讲，它不是波动性的背离哈，应该是属于整理的一个形态而已哈。那这个时候来讲的话呢，长线的这个架构跟它看完之后，你看啊，长线都还是多头了哈。所有的均线都还是往上走，好，所以这个内涵上面来讲，它是长线多头架构里头的一个终极波段。我们来看一下终极的一个波段现象啊，终极波段的现象，周线就比较讨厌了，周线也背离，月线背离，周线背离，日线万一也背离，那内涵上面来讲，你就要特别小心，包括个股也是相同啊。那周线的背离更严重了，它连交叉上去都没有。这叫扩张性背离，也就是说我要交叉上去再掉下来，那样子的一个架构呢，告诉我是一个比较属于波动性背离。但是所谓扩张性背离来讲，啪，我连交叉都没有，就直接掉下去，那100%哦，KD 值掉20，好，那样子的一个内涵哈。所以这一种叫做扩张性的背离啊，哈，这会比较讨厌哈。你可以像这样子的架构里面来看的话呢，我们看到它的那个 KD 值的一个内涵啊，这个架构来讲就很糟糕哈。那整体周线上面来讲的话呢，我们看到它一个内涵上面，哇，一个头肩顶的形态跑出来。好，那当然，长线现在目前来看呢，它还是就季线在往下弯了哈。那它长线的一个内涵，这个半年线、年线啊，整体的一个架构来讲的话呢，甚至2年线、4年线哦，现在都还是往上走。所以内涵上面长线的这个均线架构，它还是走所谓的多头。所以我们暂时在规划上哈，麻烦导播把我们这个周线时间拉长一点点来看。那么你时间拉长来看的话呢，整体的一个架构周线哈，你看这样子，然后就直直走。这个内涵上面来讲，这个比这个来的短哈，所以我们内涵上面来讲的话呢，这个架构应该是这样子哈，走一个延伸段的一个内容哈，所以这个能够走的时间呢那么强，这个是走 A B C 的哈，然后在这个地方走那么强的一个时间里头，那么你这样子的一个架构跟内涵来看的话呢，麻烦导播再把我们放大来哈。也是一样哦，长线的这个均线架构还是在走多头，对不对？而且呢，整体上面来讲的话呢，虽然它是一个头肩顶的一个形态，技术的一个量价结构，这个地方呢是整个波动里面的最大量，我们比较讨厌的，我们一直跟大家强调这样的一个架构，而且已经连续大概哇，大概稍后一个多月以来，一直跟大家报告了，就是说注意哦，末波动哦，它是一个末波动的架构，很多的股票莫名其妙在重挫，很多的股票已经
莫名其妙在下杀做头的一个过程里头，所以呢，一再跟大家强调，就是说周线看起来它就是延伸波当中延伸的第五波啊，那个很讨厌，那个延伸波里面啊，它下杀的形态就会这样子，就会速度比较快，你知道吗？哈，那个如果说它是长波动里面的长波动里面的终极修正，也就是第四波的话，它的第一个时间呢，它不会小于第二波，第二个，它的幅度也绝对不会小于第二波，哈，这是基本的一个观念，这不是星象发明的哈，那星象这个研发出来这个东西很多，但是基本上面的一些理论啊还是照理论走，因为波浪的架构它是大自然的气势啊，它最主要呢是上涨上波，这跟这个春耕夏耘秋收冬藏啊，这影响到整个整个社会经济形态交易供需的一个内涵呢，这么造成很自然的一个气势啊，所以。波浪理论本来就是大自然的一个理论，所以这个理论很多是颠灭不破的，但是在量价结构跟它股市基本上面的内涵呢，它是不断的改变，也就是说你现在新上市股不断的出来，你的市值越来越大，然后呢整个内涵上面来讲，包括这一次的大户跑掉了，那么只剩下业内啦，短线大户啊，那散户不玩了，然后呢只剩下外资啊，投信自营商被迫不得不玩，所以这整个内涵一定改变的话，它的波动的架构跟这个整体的这个股市的这个架构跟内涵绝对改变，但是交易永远不变，古今中外一样都相同，跟供需相关而已，需求跟这个供给的这个层面表现在量价结构上面，就是这样子，很简单的一些道理跟理论。所以我们注意看到，整体上面来讲，既然它扩张性背离已经掉到什么，下个礼拜掉到20了，然后进入什么第八周，好，再加上呢这一周量缩做收脚，好，收脚。那下一周如果让它再赶一次底的话呢，那就会破这一周的低点，就特别注意一下。好，那下周呢，它不跌了，那样内涵上面来讲的话呢，它就会有往上收的这个机会。偏向于哪里呢？我认为偏向于往上收，而且呢，震荡的机会比较来得大啊，因为重跌的股票开始出现强弹，所以呢，内涵上面来讲哦，重跌。刚刚我们同仁有讲了，就是说绝对不会是利多了，那当然，特别是在有一些股票重跌无量，是这一次内涵上面最大的改变，也就是重跌哦，波浪胜照样重跌，它有时候跌到烂泥啊，就停在那边不跌这样子而已。那空这个大盘呢，这个空方一来，啪又再往下掉下去，很多的股票你看到这样的股票千万碰不得，你重跌就是要带量，好不好？我们来看一下，你像基亚，好不好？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基亚，最近呢这一波啊，六月一号以来跌最重的，它是前几名之一哦。啊，六月一号的跌停跌最重了，有没有？你看这一堆量了，啊，然后呢，啪，量缩，当当当 ，V 转。对，然后为什么你知道吗？为什么其他的人不能像他这样？因为生技类不论营收啦，好不好？所以生机率会先反弹的原因，你看吧，是要照技术面、筹码面还是基本面？你老手了，你都还不知道，全部都要，对，好不好？技术面讨论买卖点跟趋势嘛，啊，这个对对，基本面是趋势啦，哈，那那个量价结构是买卖点嘛，对，就是这样子，蛮疯狂的哈。对啊，不过真的是越来越简单了，我看了这一个礼拜，对，所以大家要有信心，待会儿跟大家讲几个美感。好，那我们过滤出来那种强股条件怎么操作，要教我们啊？你挑出来的刚好弄不赶快。好，待会跟大家每档都不一样哈。强股条件，那你再教我们怎么？看 ，OK OK OK， 好的。为了要做功课，还自己捞了一些资料出来，拜托喽。好，没问题。那下一阶段回来，把时间交给戴姓名戴大哥，他也觉得这个希腊高潮迭起跟我们有什么关系啊？